近日，刘亦菲晒出海边度假美照，展现了极佳的状态，迅速引起网友热议。画面中，刘亦菲淡妆出镜，海边穿着清凉，37岁的她颜值依旧在线，脸部饱满，带着可爱的肉感，只是牙齿略显抢眼。刘亦菲的度假装扮十分大胆，时而清透纱裙配色彩斑斓吊带，清纯中带点纯欲；时而紫色短衫搭配超短裤，身材尽显。坐在栏杆上的她，大腿肌肉线条匀称有力，脚趾甲还涂了裸色指甲油，搭配米色凉鞋更显腿部修长。她的度假地点似乎多处变换，黄玫瑰成为她的拍照主题，或许与出演玫瑰的故事有关。杀青后仍对此念念不忘。刘亦菲的身材管理似乎也颇有成效，紧身符合小蛮腰的展现，让粉丝纷纷催促她度假结束后赶紧进组。此前刘亦菲的身材和国籍问题曾引发网友热议，如今她状态大好，也让人期待她未来的作品。最后也希望她越来越优秀吧。